位灵粮堂的生命和灵粮堂的弟兄姐妹，大家主日平安。今天是年初六，所以还是跟大家说，祝你们各位新年蒙福，主恩更多。我先为大家演奏一首非常好听的一首台语的诗歌《耶和华祝福满满》。我相信我第一次来的时候有演奏，但是就像林牧师说的，好听的赞美的音乐是百听不厌的。好，而且呢，我们的神是做心事的神，所以我神也兴起了 Marco 这个阿涛弟兄来做我的同工，跟我一起配搭，所以有了不一样的、更加丰盛的一个音响的效果和视觉，带给大家这一首《耶和华祝福满满》，谢谢。
感谢爱我们的天父上帝，还有我们的主耶稣基督，在他的恩典中，我能够第二次，谢谢林牧师给我这个特别宝贵的机会，能够在这个特别的日子来到特别的地方，跟大家分享上帝的爱和上帝的话语。弟兄姐妹，今天是什么日子？对了，感谢主，今天是主的日子 ，The Lord's Day。主的日子，我们从清晨一直到晚上，我们一天都要用心来敬拜他。所以我们把今天叫做来教会敬拜的日子，我们不做任何的事情，我们把全人全心都献给我们的神，他是配得的，也是理所当然的。大家说对吗？对。刚才林牧师给我一个小小的功课，他说舒展传道，你能不能讲一下你怎么奉献的和你的二胡好吗？好，那我就用简短的浓缩的跟大家快速分享一下我的见证啊，因为今天是主日，所以我的信息是比较培灵方面的。好，我第一次上次来到咱们那个中学礼拜堂的时候，弟兄姐妹有见过我的举手。哦，感谢主，谢谢，好像比第一堂差不多跟第一堂。好，那感谢主啊，没见过我的太好了，那我就用快速的比较那 summarize 的跟大家分享我的见证。我差不多9岁学习二胡啊，12岁考入中央音乐学院附中，我真的是专业的演奏二胡的，不是半路出家。但是我从来没有想过的是，上帝却用着我这把二胡在他的国度中。我学这把二胡是非常不情愿的，我非常不愿意学琴，因为我觉得小女孩，我小的时候，我从3岁就开始登台唱歌跳舞。咱们李蒙福弟兄还有咱们的 Ruby 传道，我们都是北京人啊，我是北京市第一幼儿园出来的，现在北京市第一幼儿园在全国名列第三，在北京市名列第一，我是那个幼儿园出来的，所以我从3岁就登台唱歌跳舞。我特别喜欢唱歌跳舞，但是当我父母说，哎呀，女孩子唱歌或者跳舞，那艺术生命会比较短，还是学一个乐器吧。因为我父亲拉的一手的好二胡，我的母亲弹的一手的好琵琶，但是那个时候我太小了，没有小的琵琶。那么二胡呢，可以把这个千斤往下挪，就比较适合小一点的手。因此在我不情愿的时候，我学了二胡。但是首先要说明的一点，我因为不是一个叛逆的孩子，所以还算听话啊。虽然不愿意，但是还是学了，结果考上音乐学院，然后在音乐学院读了8年。在1991年，我一个想不到的事情发生在我的生命中，我收到了一个邀请，邀请我来美国参加底特律世界音乐节和世界音乐家邀请赛。我压根儿没做过美国梦，我不知道在你们坐当中坐的每一位弟兄姐妹是不是从小就有美国梦。我从小就没有，因为我觉得我如果留在北京，留在中国，我会有不错的发展，那是我那时候想法。所以当我收到美国的邀请函，我没有特别带着雀跃的心想来，但是所有的手续都这么顺利，所以我就在1991年10月中旬，一个人背着这把二胡，拿了一个中号的旅行箱，一个旅行箱连手提行李都没有，坐飞机到了底特律。当我一到那个地方，我才发现那是来自全世界22个国家超过600位的音乐家聚集一堂。在那次比赛当中，我除了演奏大会指定的曲目，我也演奏了二胡名曲，非常意外，非常荣幸地获得了特别奖1名。我突然觉得，哎呦，这把二胡还真的给我拉到世界上了，好像那一刻有一种比较开心的感觉，觉得我以前那么不喜欢的二胡还能够在这个国际上有机会露露脸。那二胡获奖，底特律比赛结束，我就到了纽约，一个是看望在纽约的亲戚，第二个就是参加纽约中乐团秋季在林肯中心的音乐会。
这两个是在我的计划内，但是另外一个不在我计划内的一个意外的事情又发生在我的生命中。礼拜天的时候我就被我的阿姨带去教会了，他们是信耶稣的。那我们家从我们在北京从来没听过耶稣上帝的名字，我们家四代是基督徒，因为在我们家就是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宗教离我们家远一点。但是那一天当我人生中第一次走入教会的时候，我就深深地被台前的十字架所吸引。那天牧师口中讲的信息我一句都听不懂，虽然他讲的是非常标准的国语，但是却那么的吸引我。就在那一天，第一次去教会，第一次听福音，我就接受耶稣做我的主，做我的救赎主。因为我知道在这遥远的地球的西半边，我的父母再有能力也管不了我，帮不了我了，我的教授再有权威也帮不了我了，我不如把我自己交给耶稣，那不是更好吗？所以信了耶稣之后的改变，就是我跟我周围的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的。我之前非常是一个骄傲的人，邀请我演奏我要挑场地挑人数挑音响设备，但是当信了耶稣，上帝的爱和他的话语借着圣灵的帮助，让我在神的家中和神的话语中慢慢成长的时候，我认识到我的音乐恩赐是从天上来的，是爱我的上帝赐给我的，绝对不是我比别人好多少。优秀的二胡演奏家有的是，我舒展算不得什么。我即使在底特律获奖，我有机会在林肯中心演奏，我那一年每一年的 annual concert 都在林肯中心，我还有机会被应邀去联合国演奏。那个时候的纽约市长，如果你们来纽约有超过30年的就知道 Dr. Dinkins，他还授予我一个旅美亚裔女艺术家精英，一个好长的奖项。所以在那么短的时间，那么多鲜花掌声和荣誉围绕着我，我当时真的有一个想法，我知道这不是我自己争取来的，也不是我父母为我安排的，因为我们在美国人生地不熟，什么都没有。当我认识耶稣之后，我知道是从众光之父赐下来的，是爱我的天父上帝加给我的。所以慢慢的我从不喜欢演奏赞美的音乐，因为我觉得诗歌太简单了，没有办法表现我二胡之美。我的二胡是要在著名的音乐殿堂演奏著名的名曲，诗歌十几二十小节， repeat 第一段歌词，反复第二段副歌，然后结束，怎么能够让人家了解我手中的技巧？但是当我弱小的葡萄枝子连接在主那棵巨大葡萄藤上的时候，我的生命被慢慢的改变，借着上帝的话语，借着圣灵，借着教会的牧师弟兄姐妹爱我的长辈们这样的帮助我，让我看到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让我看到神的恩典是何等的长阔高深，让我看到耶稣的救赎是那么的宝贵，让我看到耶稣的宝血能够洗净我的罪。 I am the sinner saved by the grace， 我是一个罪人，是在恩典中得救的。所以当我认识到了之后，我在1992年7月5号在纽约正式受洗归入主的名下，一直到1999年，弟兄姐妹，我从1991年年底信耶稣，1992年7月5号在纽约受洗，一直到1999年，我才懂得回应上帝的爱。借着我们教会的建堂，纽约信心教会从一开始成立的时候才37个人，一个小小的地方，比这边屋子还要小。很快上帝的恩典和怜悯让很多的同胞涌进了教会，我们看到合场的需要，不是我，是我的牧者，那时候我还什么都不懂。教会很快就300-400人，之前的37个人的那个地方不够坐了，我们必须要扩建礼拜堂。那个时候上帝开了我的眼睛，让我看到这么多爱主的弟兄姐妹
在神家中美好的奉献。弟兄姐妹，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我这样的心态。那个时候的我有一份令人羡慕的美好的工作，我用五分之一奉献给神的家，因为我觉得我除了租房子的房租、打电话的电话钱、吃饭的饭钱、坐 bus 坐 subway 去曼哈顿上班的钱够了就好了，我把其余的通通奉献，我还觉得不够。神的灵光照我，让我看到这把二胡是上帝所赐的，我要用它演奏出赞美的音符。如果神许可，录出专辑，有广泛的市场，那不是就可以为神的家建堂有更多的奉献吗？因为我们家，我的父母都是公务员，也不做生意，他们的工资在北京不吃不喝，换到美金那时候也才换两三百块钱。所以神的灵光照我，引领我。弟兄姐妹，当你有一颗愿意的心的时候，你会经历上帝的带领和圣灵的引导。上帝非常奇妙，就让我认识了，借着我们教会的一个弟兄介绍我认识了我的第一个音乐制作人，他就是曼哈顿那个 Sony Company 的一个还蛮有名的一个音乐制作人哈，他帮那个 Mariah Carey 还有帮 Whitney Houston 做过一些专辑的啊。他见到我，他愿意用奉献的心帮我一起来制作。当时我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他非常的狂傲，他说：请问你的专辑要卖多少张？我都懵了，我就问他，我说难道专辑卖多少张跟制作有关系吗？有。他说如果你只是卖1000张，我就是按1000张的成本制作，如果你想卖的更多，因为最后的 mastering、mixing 跟 mastering 那一个最后的步骤非常重要，因为那一个东西是要不停的 duplicate， 要量产的，质量好你可以量产十几万、20万、100万，如果那个质量不好，可能真的就1000张就差不多了。所以我说我卖的越多越好。他问我你为什么，我说要为我的教会建堂。他几秒钟都没有说出话来，他停了几秒，他说 Suzanne，感谢上帝把你带来我这里，因为 we are brother and sister in Jesus Christ。 我听了我的眼泪都出来了。他说你是我遇到的唯一的一个中国人的音乐家，一个年轻的女孩子在美国，你什么都没有，你还租的别人的房子，你的专辑你的录音是为了给你教会建堂。他说我告诉你，我从6岁开始就在儿童诗班服侍，我知道什么是奉献。你愿意用奉献的心来制作专辑奉献给你的教会，我愿意用奉献的心帮助你来制作。所以在1999年的感恩节，我的第一张专辑正式出版发行。我从来没有想到不出2个月就到了夏威夷，还有漂洋过海到了台湾，到了新加坡。那个时候还都是用传真，就是有什么信息都是用 fax， 就是大家从各个地方的传真就传到了我们信心教会的那个 fax machine 的那个号码上。多少的鼓励，我从那一刻我突然觉得这把二胡太不一样了，我愿意把我和我手中的这把琴奉献给神的国度。我也突然发现我已经没有心思在我原来那么引以为荣的那份工作上，我的心巴不得天天都有机会演奏着赞美的音乐。所以在2000年的5月份，上帝借着以赛亚书55章12节，你们必欢欢喜喜而出来，平平安安蒙引导，大山小山必在你的面前发声歌唱，田野的树木也都拍掌。我清楚是上帝的心意，我毅然辞去了我那份特别喜欢的工作了5年半的那份工作，全然踏入了神的国度。没有任何的教会聘用我做音乐传道人，也没有任何的机构聘用我做他们机构的同工，完全是
上帝的爱，他的呼召临到了我，我就勇敢地踏出去，一直到今天，整整21年了。在上帝的恩典中，他带领我用这把二胡，从北美到欧洲，又从欧洲带台湾，我7次去台湾环岛音乐会，我深深地爱上了台湾那块土地。我知道林牧师是从台湾来的，还有吗？在座的弟兄姐妹还有从台湾来的？啊，您也是啊，还有吗？感谢主，我7次环岛音乐会，我第一次去台湾的时候，在53天的里面，我音乐布道会69场。所以台湾的朋友说，舒小姐是10万马力火力发电站。他们说你怎么这么有能，这么有这个精力啊？1天3场，早上在宇宙光的分享，然后中午要赶去中正高中跟那些国乐团的同学们分享，晚上在哪里我都忘了，就是音乐布道会。所以上帝带着我走遍了走到了世界超过300个城市，我大概粗粗算了一场，3000场的音乐布道会总有了。无论是在国家级的演奏厅，还是到监狱，从教会到敬老院，当着赞美的音符响起来的时候，上帝的名就得着荣耀。我这段见证不在我今天的讲道里，是应林牧师的要求给大家加上来的。感谢主，愿一切荣耀归给神。好，让我们一起来做个祷告。慈爱天父，爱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主，我们谢谢你的恩典，在今天主的日子，你荣耀的日子，你召聚你的百姓到你的圣殿，我们就是要敬拜你，就是来赞美你，就是要来称谢你。主，求你带领我们等一会儿学习和查考的信息时间，愿你的话语深深地进入到弟兄姐妹的生命中，愿你的灵触摸我们，开启我们的眼睛，让我们明白你的心意，愿你的爱触摸我们，愿更多的人要起来服侍你，跟随这位永生的神。听我们的祷告，献上我们的感恩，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 Amen。 好，今天我要分享的题目是这一个内容啊，是在我们家的一次小组聚会中我经历的和我学习的。记得那次有一位弟兄，因为我们是一个英文的聚会啊，他提出了一个问题，他说 Now that I'm a Christian, now what? 中文是，这是我自己翻译的啊，我是基督徒，现在我该如何行？ Now that I'm a Christian, now what? 这是一本灵修书的标题，是英文的灵修书。当我听到被问到的时候，我突然无语了，我是基督徒，我不仅仅是受洗，我还蒙神呼召在神的国度里服侍他。于是我们几位就开始了学习及查考圣经。下面就是我跟大家来分享我的学习。我们来看，有3种人。第一种人，A person not Christian spend his whole life doing bad. He is a thief. 有一个人，他不是基督徒，他用尽了一生做了坏事，他是一个贼。第二种人， A good Christian, 一个好的基督徒。第三种人，Persecutor of Christian, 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让我们来学习这3种人。同样的，我鼓励弟兄姐妹将这个问题 Now that I'm a Christian, now what? 我是基督徒，我当如何行？把这个问题放在你们的心中，不住的思想。
来，我们先看第一种人，先看这个贼，记载在路加福音23:32-43。来，我们一起来诵读，预备，来。又有两个犯人和耶稣一同带来受处死，到了一个地方名叫叩楼地，就在那里把耶稣钉在十字架上，又钉了两个犯人，一个在左边，一个在右边。当下耶稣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晓得。兵丁就站纠分他的衣服。继续，百姓站在那里观看，官府也耻笑他，说他救了别人，他若是基督，神所拣选的，可以救自己吧。兵丁也戏弄他，上前拿醋送给他喝，说你若是犹太人的王，可以救自己吧。在耶稣以上有一个牌子，有古卷家用希腊、罗马、希伯来文字写着，这是犹太人的王。39节，那同钉的两个犯人，有一个讥诮他说，你不是基督吗？可以救自己和我们吧。那一个就应声责备他说，你既是一样受刑的，还不怕神吗？我们是应该的，因我们所受的与我们所做的相称，但这个人没有做过一件不好的事。就说，耶稣啊，你的国降临的时候，求你纪念我。耶稣对他说，我实在告诉你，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了。感谢主，我们透过这一段经文的描写，让我们看到了一幅图画，三个十字架，两个贼和我们的主耶稣都分别被挂在十字架上等候受死。其中的一个贼也跟着众人讥诮耶稣。39节，他说什么？你不是基督吗？你可以救自己和我们吧。这时另一个贼在做什么？我们来思想一下，他可能在耶稣之前已经被挂在十字架上，他也可能在耶稣之后跟着来的被挂在十字架上，他又有可能是与耶稣同时来的被挂在十字架上。因此他听见所有的骂声、喊叫声，他看见民众和兵丁所做的，他看见有人吐唾沫在耶稣的脸上，他看见耶稣一言不发，任人摆布。38节，他看见在耶稣以上有一个牌子写着，犹太人的王。他一直在听，他一直在看发生了什么。于是我们就看到了这一幕，这个贼做了几件事情。他做的第一件，他听见另一个贼与众人一样的在说讥诮话的时候，他立即责备那个贼。40节和41节告诉我们，他对那个贼说，你既是一样受刑的，还不怕神吗？41节说，我们是应当的，因我们所受的与我们所做的相称。接着又说，但这个人没有做过一件不好的事情。他应声责备那个贼， rebuke 那一个人。他做的第二件事，他立时转向耶稣， turn to Jesus， 承认耶稣是主，同时承认自己是个罪人。他说，因我们所受的与我们所做的相称。他承认自己是罪人。他做的第三件事，
他在众人面前求耶稣。我们看到第42节，他说：耶稣啊，你的国降临的时候，求你纪念我。我们从这段经文的描写看到，这个贼他知道一个罪人需要救主，他并且相信耶稣会带他到神的国， into kingdom of God， 他非常的确定。这一幅场景我们把它称为 divine appointment， 神圣的约定。为什么呢？因为耶稣知道只有在此时此刻此地点才能够拯救这个贼。亲爱的弟兄姐妹，请问这个贼被救赎了吗？救赎了，很肯定啊。我们看第43节，耶稣对他说：我实在告诉你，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了。多么美好，耶稣认识他，因为他转向耶稣，他承认自己是个罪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再回到刚才起初我问大家的那个问题， Now that I am a Christian, now what? 作为基督徒应该第一 Fear God， 敬畏神；第二 Rebuke sin，斥责那个罪；第三，承认基督是主；第四，承认自己是有罪的；第五，相信耶稣的应许 Trust in the Lord。 弟兄姐妹，斥责罪你们觉得容易吗？大家都有面子吗？你对不认识的人，你明明知道他做错了，你肯定会说这跟我什么相干呢？我说完了以后得罪你， 把我骂一顿何必呢？或者对认识的人，哎呀算了，大家都是有面子的，我说完了你不高兴我怎么办呢？弟兄姐妹，我跟你们分享一个真实的见证。我认识一个姐妹，她是我们教会的，她在20多年前在 Ministry 有一个店面啊，他的店里卖的全是世界各国名牌。你们一听就明白了啊，各种名牌应该在哪里卖啊？在名牌店嘛，在专卖店嘛，是吧？他的生意做得非常的好，赚了很多的钱。我亲耳听到有一个成熟的基督徒跟他说：某某姐妹，你不能再这样做了，这是罪，神真的不喜悦。他就说：那你说我能做什么？我也不会读书，我也不会英文，我也没有任何的技巧，我只能，那这个东西又不是我生产的，我只是进货然后我卖嘛。你知道过了几年，这个姐妹做了一件什么事？她把那个店面关了，在另外的一个地方租了一个小小的门脸儿，已经不是店了，就是在人家店的外面租了一个，他卖普通的帽子、手套、围巾、袜子，普通的那些没有牌子的包包。他做见证说：上帝耶和华我的神是配得颂赞的，他把我从罪恶中救赎出来，我知道那是罪，我知道我卖了那么多的假冒的牌子是神非常不喜悦的，所以我愿意靠着神的恩典，靠着耶稣的帮助，我能够跳出来，我不再卖那些东西了，我就卖这些普通的东西。那我就问他：某某姐妹，那你现在生意？他说：感谢主，神供应我所有的需要。那个时候他的两个女儿都还小，后来他两个女儿读了大学，现在都有好的工作，也都结婚了。弟兄姐妹，如果你敢于斥责那个罪，
你在神的恩典中帮助了一个你的朋友，你的肢体，你的弟兄姐妹，那是多么的重要。我后来从这个见证中我自己也学到了，多少年之后我看到我们神学生有一个神学生一个弟兄拿了一个名牌的 wallet， 一个皮夹子，我立马就说，哎，我说某某弟兄你怎么用这个钱包啊？他说怎么了？我说如果你用这个钱包，对我来说只有两个可能。第一个可能，你很有钱，你去了曼哈顿 Fifth Avenue 这个名牌店，去花原价买了一个这个正牌的包包，的 wallet 这个钱夹子。第二个可能就是有人送给你的，或者你自己买了一个仿冒的假的牌子。我说我相信你是第二种，但如果是这样的话，你不觉得在罪中有份吗？你卖的假牌子，你用的是假的牌子，但是你要知道，当你拿出这个东西来用的时候，你身边的人会怎么看你？弟兄姐妹，非常的重要，我们不能在罪上有份。虽然你没跟他一起犯罪，虽然你没有跟他一起倒卖，你也不是那个生产的人，但是因着你的使用，对吗？我们弟兄姐妹很多没有意识到这是一个很严重的事情，所以我盼望借着今天的分享，让大家都有一个警醒的心，这样我们都做一个合神心意、讨神喜悦的基督徒。也要记得，当有人说讥诮话的时候，你要去制止对方 rebuke， 制止他，斥责他。我自己的弟弟是在我信主之后13年半他才信耶稣，我给他传福音传了13、4年的时间，他跟我说什么，我不信天不信地，我也不信什么主义，我更不会信你的耶稣。哦，那我可是火气来了，所以每次我们吵架是都是为了信耶稣，我就是斥责他的骄傲，斥责他的狂妄，斥责他的不认识神。可是弟兄姐妹，这一点你们不要学我，是不要用吵架的方式向你的家人传福音，要用属天的智慧和温柔的言语把天国的道理讲给对方听，对吗？我想问一下在座的，谁是我刚才问过了是吧？第一堂有问，哪一位是你们家第一代的基督徒？第一个信耶稣的在你家？哦，不少啊，感谢主，放下啊。谁是第二代基督徒？就是你的父亲母亲是基督徒的。哇，蒙福弟兄，难道你那么，难怪你那么蒙福呀？第二代基督徒，好，家里有没有第三代基督徒？祖父母？哇，这么多呀，好几位哟，你们真的是有第四代啊。哎呦，太感谢主了，所以我们是第一代的基督徒，挺不容易的。你说是不是？家里第一个，我父母是第二代基督徒，我的弟弟是第三代基督徒。我为什么这么算？是我把福音一个一个的传给他们，他们一个一个的信耶稣。所以弟兄姐妹，你们要敢于回复那些说讥诮话的人，我相信上帝的恩典和属天的智慧必随着你，会帮助你把天国的道理、天国的奥秘、耶稣的救恩传讲得清楚和明白。我们再来看第二种人，一个好的基督徒，这个记载在《使徒行传》6:1-5，那让我们一起来诵读好吗？《使徒行传》6:1，预备来。那时门徒增多，有说希腊话的犹太人向希伯来人发怨言，因为在天天的供给上忽略了他们的寡妇。12使徒叫门徒来，对他们说，我们撇下神的道去管理饭食，原是不合宜的。所以弟兄们，当从你们中间选出7个有好名声、被圣灵充满、智慧充足的人，我们就派他们管理这事。第4节，
但我们要专心以祈祷传道为事。第五节，大众都喜悦这话，就拣选了斯提凡，乃是大有信心圣灵充满的人，又拣选了腓力、罗伯哥罗、尼加拿、提门、巴米拿，并进犹太教的安提阿人尼哥拉。感谢主。我们看到啊，这是新约时代教会当时面临的一个问题，犹太人向希伯来人发怨言。发什么怨言呢？因为在天天的供给上忽略了他们的寡妇。这对不对啊？真的是不对啊。耶稣我们的神是孤儿寡妇的神啊，我们要特别去带着怜悯的心去照顾那些有需要的。可是你看那个教会就忽略了，于是怎么办呢？必须要选出七个人。我们来看第三节，这七个人要有什么呀？第一，好名声；第二，被圣灵充满；第三，有神的智慧充足的人。我们看第五节，大众怎么样？就都喜悦这话，就拣选了斯提凡。这段经文告诉我们，斯提凡乃是一个大有信心被圣灵充满的人，而且他是获众人的喜爱。弟兄姐妹，我们在教会无论你是在哪一个岗位上服侍神，你该不该有这几个品格呀？大有信心，被圣灵充满，还有呢，获众人喜爱。如果你大有信心被圣灵充满，人家都躲着你也不行，要获众人的喜爱，说明你的生命中有耶稣，你活出美好的见证。第八节和第九节就我来读，对不起我没有给啊。斯提凡满得恩惠能力，在民间行了大奇事和神迹。当时有在各地会堂的几个人都起来，起来干嘛？和斯提凡辩论呢， argue with him。第十节我们看到这里怎么描写的，斯提凡是以智慧和圣灵说话，众人抵挡不住。这样一位满有恩典有能力并在民间行了大奇事的这个斯提凡，尽管如此还是有各处的人心里不服，与他争辩。那弟兄姐妹，我们都有去传福音的经历吗？有的举手让我看看。你向你的亲戚朋友家人邻居同事同学去传天国的福音？好，谢谢。我给你们讲一个真实的见证，这是我听到学到的。人很难接受一个他认为不可能的，对吗？当你跟他传耶稣的时候，他会说太玄了，我也没见过他，对吗？或者说那你怎么知道，或者说你信我不信你别跟我说这个。我的弟弟就是这样，你信我不信你别跟我说这个。有一个科学家，有成就的科学家，他有一天他在他的实验室里工作有点累了，于是他就走出了他的实验室，来到了他的花园里，他欣赏那些的花朵，欣赏小草。他突然看见有一对蚂蚁很整齐地走过。咱们圣经箴言也记载吗？蚂蚁没有军长，也怎么样，在夏天聚敛，他们很整齐。他很好奇呀，这个科学家非常的好奇，于是他就想上前探个究竟，结果没想到他这么往前一走，他的身子遮住了阳光，一片阴影投射在蚂蚁的队伍上。于是这个蚂蚁四散奔逃，马上就那个队就乱了。他觉得好奇怪啊，他退回来，蚂蚁又整齐地排队，然后他又这样，蚂蚁又四散奔逃，他再退回来，蚂蚁又回到了整齐的队伍。
他这样来来去去了几次，他就跟蚂蚁说，蚂蚁呀，蚂蚁，你们慌什么呢？我不过是出来透透空气，晒晒阳光，看看你们，我没有要害你们，你们为什么这么四散奔逃呢？就在那一瞬间，他突然明白了，如果我要想让蚂蚁听懂我说的话，那就要怎么样？我得变成一只蚂蚁呀，对吗？他突然联想到，上帝差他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来到人世间，他是完全的神，他也是完全的人。如果不是透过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我们怎么知道有一位神爱世上的每一个人？我们怎么能知道我们靠着耶稣就可以得救来到神的面前？他在那一刻，他就完全降服下来，他明白了救恩的奥秘，明白了上帝的爱。这是一个非常真实的例子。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在神的智慧中，在恩典中回复那些说讥诮话的人。我自己有一个例子讲给大家听，是我的见证。大家长，生命和灵粮堂在 Silicon Valley 的那个总堂，刘同牧师的那个教会所在的那个地区，我去过很多次。我有一次去的时候，刚好是都是那些高科技的人来参加我的音乐布道会。在那次布道会当中，我非常的感恩。我的记得是应该差不多20人，他们那一票来的人举手愿意相信耶稣。所以聚会结束之后，我有机会跟他们近距离的聊一聊，谈一谈。我要知道他们今天是冲着我的音乐感动了，还是真正的领受了救恩，耶稣的福音。当然也有人说啊，因为你是一个世界音乐家嘛，因为广告是这么说。其实我们来呢，也是想看看你是真的还是假的，因为现在吹牛的人太多了。说但是我们一来一看，你这功夫真是不得了啊，那我们相信你就是中央音乐学院毕业的，我们相信你是获奖的。所以那后来你又说你信耶稣，后来你又说骄傲在败坏以前，狂心在跌倒之前，那我们就觉得那你都这样了，你都应该骄傲。其实我们没有什么骄傲的本钱呐，对吧？我们也没有 获国际奖，我们也没有特别的技巧，那我也信吧，我不要败坏和跌倒啊。哎，但是还有几个人他不说话。我就问他，我说你真的听进去了这个福音的奥秘和我分享的见证了吗？他们没有讲话。后来我问了一句话，感谢主啊，用神百般的智慧，我问他们，我说请问你们知道孔夫子吗？知道啊。你凭什么知道2000年前有个孔夫子？弟兄姐妹，我问你们，如果我说今天孔老二孔夫子，你说我知道呀，我听说呀，我相信有这么一个人存在过呀，你凭什么呀？是不是凭着我们小时候在学校学的教科书，凭着孔夫子的那些著作，那些什么论论论论论，对吗？好，那就问题来了，非常好。如果你相信孔夫子是2000年前的一个人物，一个学者，一个所谓的圣人，中国人管他叫圣人，那么为什么你借的这本书圣经 The Word of God 你不相信上帝的存在？这本书流行了2000年，它是每一年发行量第一的畅销书，它也是翻译的文字最多的一本书。凭什么知道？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数据。现在我们不是大数据时代吗？数据说话。如果你相信孔夫子是透过我们的教科书，透过我们的那么多的他的文学作品
知道他，相信他。那为什么我们今天不能够透过这本圣经，上帝的话，上帝所默示的，让我们相信上帝的真实？他是创造宇宙天地的主，他差遣他的独生儿子耶稣基督降为人世，为了显明上帝的爱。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用百般的智慧，也要用有力的证据和数据来说话，阐明福音的奥秘，不要惧怕跟人去谈耶稣。第三种人，我们来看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后来又成为使徒的保罗。这段经文是记载在《使徒行传》第九章的一整章，所以这节经文，对不起，我也没有给林牧师，我想太大的一整章太多了。那么如果弟兄姐妹你手里有圣经可以打开，或者你，我也不建议你用手机的APP 来看一下《使徒行传》第九章一整章，你们边看我来跟你们边讲啊。保罗原来叫什么名字啊？对了，非常好，他是一个什么人呢？坏人，犹太人。基础非常好，他还有一个重要的身份，他是一个残害信耶稣之人的人呐，对吗？多残忍呐！但是，我给你们讲一个故事，是圣经中记载的，我用故事的形式给你们传递出来。发生了一件事，彻底的改变了扫罗。扫罗接到了一个指令，奔赴大马士革。去干嘛？抓捕城里的基督徒。于是他就带领一班人马，行到了中午的时候，眼看着就要进城了，眼看着就要进到大马士革的城内，突然发生一件事。这个时候天上突然发出强光，不是一般的光，四面笼罩了保罗，把保罗罩了起来，顿时他就头晕目眩，一头从马上栽了下来。突然间他双目失明，什么都看不到了。扑倒在地的保罗听见有个声音对他说，保罗，保罗，你为什么逼迫我？这个时候保罗震惊了，他心想，耶稣不是已经被钉在十字架上了吗？耶稣不是死了吗？难道真的如圣徒所说，如信徒所说，耶稣还活着？就在保罗的肉眼不能看的时候，神打开了他灵里的眼睛，保罗看见了耶稣。这一段记载在九章第三到第九节。这个时候的保罗，他承认耶稣是主，谦卑顺服下来。九章十八节告诉我们，保罗的眼睛上好像有鳞片立刻掉了下来，他就能看见了。于是起来受了洗，非常棒。由此可见，以前的扫罗，后来的保罗，他先有认罪悔改的心，先认罪再受洗，后来他是一个被主大大的使用，被圣灵大大的充满，为了神的道，为了福音而大受逼迫，他也进了牢狱。他从一个迫害基督徒的人变成了一个为了基督，为了福音的缘故而大受逼迫。各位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是基督徒，是跟随主的门徒。以下的七点让我们一起共勉。第一，
要有好名声，第二要被圣灵充满，第三要做一个有恩典的人，第四要有智慧的心，智慧是从天上来的，第五认识上帝的真理，因为真理使你得自由，第六要谦卑自己，第七永远不要害怕跟任何的人讲论耶稣基督。你怕吗？你怕让人家知道你是信耶稣的吗？我不怕。我给你们举两个见证，我自己的。我从2000年开始全时间的用音乐服侍神，上帝把我从北美带到了欧洲，又带到了亚洲，带到了南美洲，还有咱们亚洲的马来西亚、新加坡、香港、澳门，我都有机会去过啊。日本，我有一次在飞维也纳的飞机上，我上飞机一个习惯动作就带着这本圣经，然后打开来读一读嘛啊。然后我旁边坐着一个金发碧眼的一个洋人，他看了看我这本书，然后看了看我。You are the religion lady, right? 他说你是一个宗教的女人 ，religion lady。这个名字好奇怪，哪有这么说人的呀？我从来没听过说有人说你是一个 religion lady。后来我就告诉他，我说我是基督徒，耶稣是我的主。我说宗教是把人一个一个的一圈一圈的都捆起来的，信耶稣是得自由的。然后整个的行程他就不再跟我说一句话了。我在想也许他不是基督徒，也许他非常厌恶我说的话，也许他根本就不懂。但是我有点后悔，我怎么没有反问他，你是基督徒吗？你有听过耶稣吗？那这样的话，话匣子一打开，我不是就有机会跟他讲论耶稣吗？后来神让我一点点的学习，一点点的改变，一点点的成长。然后我在维也纳的音乐会，当我在试音响的时候，所以弟兄姐妹，无论我在哪一个地方演奏，调试音响非常的重要。为什么？第一，要把最好的献给神；第二，我要把最好的献给当地的弟兄姐妹，免得人家说你看你这样随随便便，你看不起我们，或者是说你这个水平你还是音乐家呢，我不相信你，羞辱了神的名。所以当我在维也纳那个音乐会试音响的时候，这个音响的工程师他是一个非常专业，我7:30的音乐会，我2:30去到音乐厅调试音响。弟兄姐妹，服侍神做什么事一定要带着认真的态度，不可轻忽，不可小看，不可随便。所以那个人就说 Suzanne, how come you are so different? 我就马上说我没有什么特别的。我心里过了一下，后来我问他是不是因为我演奏的这个中国乐器，他说不是，演奏中国乐器的音乐家我见过很多，但是你真的跟别人不一样。我立刻就意识到，因着我的生命的流露，因着我演奏的是赞美的音乐，我马上告诉他，哦，我说因为耶稣是我的主， Jesus is my Lord，这句话非常重要，弟兄姐妹，我是信耶稣的，耶稣是我生命的主。我就马上问他，我说请问你是吗？他说我曾经是，在大学的时候我都参加大学生团契，但是后来工作我非常忙，我就不去了。我告诉他 My brother， 我的弟兄，是时候你要回转归向耶稣，让他做你生命的主，太重要了。弟兄姐妹，你们要不怕跟任何人讲论耶稣。在四福音中，耶稣怎么告诉我？神迹奇事必随着你们嘛。
对吧？当我们口中告诉人家我是基督徒，我信耶稣的时候，你以为是你一个人在讲话吗？上帝的道必证明你所传的是真实的，会让对方从你的生命中看到耶稣基督。弟兄姐妹，你愿意做这样的基督徒吗？感谢主，我看到很多人在点头。好，我最后要用提摩太后书2:15与大家共勉，我们一起来诵读好吗？2:15，预备，来。你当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悦，做无愧的工人，按照正义分解真理的道。再读一遍，预备，来。你当竭力在神面前得蒙喜悦，做无愧的工人，按照正义分解神的道。愿爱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赐福在座的每一位。亲爱的弟兄姐妹，盼望在2022，你们都做一个广传福音、不怕与人讲论耶稣的人，要有一个敬畏的心，敢于斥责罪的心，有智慧的心，谦卑自己，要认识上帝的真理，真理必使你得自由。感谢主，让我们来做个祷告。慈爱天父上帝，爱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谢谢主，你的话语安定在天，永不改变。你的话语是那么样的直达人心，让我们听了就要悔改，让我们听了心里面就得安慰，就得激励，就要起来服侍你。主耶稣，你祝福我众弟兄姐妹，盼望在2022，每个人都被兴起广传福音，让神的国能够真的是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祝福我们众弟兄姐妹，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接下来我要再为大家演奏两首曲子啊。既然我是一个福音音乐家，那演奏赞美的音乐就是我的生命，是神在我生命中的呼召。所以神也兴起阿涛弟兄，刚才你们敬拜小组有一位弹贝斯的姐妹是阿涛弟兄的学生，我们阿涛弟兄呢也是我们信心教会的敬拜团的团员，他也是在角声全时间的同工。所以感谢主，上帝让我们一起服侍，还有我的同工宋姐妹，我们能够在一起配搭服侍，将最好的献给神。好，带给你们我的新专辑《自耶稣来住在我心》，还有一首《奇异恩典喜乐颂》。这张专辑也是我的弟弟淑芳弟兄，原来是那么骄傲的一个人，后来被神兴起在神的国度里服侍，帮我一共制作了4张专辑，这个是他最应该是比较近期制作的。好，献给你们这两首诗歌。
弟兄姐妹，让我们一起来祷告。慈爱天父上帝，爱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主，我们实在是要向你献上我们满心的感恩，满心的赞美，因为你的名是配得颂赞的，是配得荣耀的。主耶稣，孩子在这里特别的为着生命和灵粮堂的众弟兄姐妹，在你的面前来献上祷告。主耶稣，愿在2022年，你使这个教会成为一个爱传福音的教会，成为一个宣教的教会，成为一个喜乐的教会，成为一个赞美的教会，成为一个人人都要起来去传天国福音的这么一个美好的教会。主，愿众弟兄姐妹都被你来兴起来，都祝做你合你心意的工人，合你心意的门徒。主耶稣，你也在众弟兄姐妹的生命中、家庭中、工作中、学业中彰显你的荣耀，彰显你的大能，你奇异的恩典、奇妙的带领临到我们众弟兄姐妹。主耶稣，孩子也为到林牧师来献上感恩和祷告。主耶稣，愿林牧师，愿他的口就是你恩典的出口，是你话语的出口，是你爱的出口。主耶稣，你祝福这间教会在法拉盛这个地区成为明亮的灯台，照亮这周遭的黑暗，让使众人就是要来归向你。谢谢主，听我们在你面前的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阿们，感谢主。好，大家请坐，谢谢。